4400億的宇樹科技能跑贏博爾特，但能學會擰螺絲嗎？你在畫面裡看到的是12天前宇樹科技上市路演時的一幕。創始人王星星穿着一身略顯板正的西裝，一口氣回答了投資人300多個問題。整場路演裡最刺耳的聲音是：請問貴公司是一家遙控玩具公司嗎？稍微關注過宇樹的人都知道，自從傳出要上市的消息後，市場上關於宇樹機器人究竟有沒有實用價值的質疑聲就從來沒有斷過。打太極、扭秧歌、跑贏博爾特，在聚光燈下，這些機器人的舞台表現確實足夠驚豔，也賺足了眼球。但是一個避不開的問題是，這些酷炫的表演真的能轉化為實際的工業生產力嗎？面對投資人的尖銳提問，王星星顯然是有備而來。他解釋道，配備遙控器是机器人行業的通用做法，目的是防止機器人失控。這就好比自動駕駛，即使算法已經接管了大部分的路況，汽車依舊要保留剎車、油門和方向盤，這種安全冗餘是必不可少的。盡管這個回答巧妙地繞開了問題的核心，但是其嚴密的邏輯依然贏得了現場投資人的頻頻點頭。8月19日，宇樹科技正式登陸科創板，發行價150元，開盤便高開超6倍，股價一路衝到了1100元，總市值突破4400億元。如果中籤的股民在開盤的那一刻選擇賣出，單天就能穩穩賺走47萬的收益。這樣的股民有多少呢？宇樹官方的中籤數字為1.94萬個，換而言之，至多有近2萬名股民享受到了这波泼天的富貴。当然，這場資本盛宴裡最大的贏家無疑是王星星本人，以及站在他身後的一眾資本大佬。憑借超過1300億的個人身家，王星星一舉晉升為90後新首富。美團王興副營380億，紅杉沈鵬南280億，小米雷軍150億，阿里和騰訊系也各自斬獲了20-30億。就連在上市前13天通過戰略配售入局的梁文峰，賬面也輕鬆浮盈了8個多億。然而，在這場狂歡的背後，高企的市值也給宇樹帶來了一場巨大的壓力測試。按發行價算，宇樹科技的市盈率是219倍，若按1100元的開盤價估算，市盈率更是飄到了誇張的1600倍。所謂市盈率，本質上是市場對一家企業未來數年盈利能力的一次性貼現。如今該兌現的預期已經全部擺在台面上了。如果後續宇樹交不出讓市場信服的業績，市值的回落只是時間問題。事實上，這種隱憂在財報中已有端倪。招股書顯示，2026年1季度宇樹的營收增速已經從上年的332%回落到68%，扣非經營利潤更是同比下滑了52%，要在200多倍的市盈率下站穩腳跟。宇樹唯一的破局路徑就是讓機器人真正走進工厂，打開工業級市場的剛性需求。可想要跨過這道門檻，難度遠超想象。因為宇樹真正的核心優勢在於一體化關節設計和負責運動平衡的小腦，而在決定機器人作業能力的大腦認知層面，整個行業都還處於摸索階段。必須承認，在硬件結構與控制運動上，宇樹有傲視群雄資本。它不僅靠全站自研的一體化關節模組，把人形機器人價格打到了9.9萬的白菜價，更用精細編程與算法學習，讓機器人登上了春晚舞台，能扭秧歌、打醉拳，被人飞踢也不會跌倒，甚至在上市前期還跑出了秒殺博爾特的速度。但是坦白來講，這終究只是四肢發達。真正的現代工廠不需要一個能跳2米高的短跑冠軍，而是需要一個能看懂圖紙、精準識別零件，並在微米級誤差下把每一顆螺絲擰到位的熟練工。從舞台上跑跳表演到流水線上的精準裝配，中間差的不是一個減速器，而是一顆真正能夠理解物理世界的智能大腦。造出這樣的一個大腦，遠比訓練語言大模型要複雜得多。它不僅需要端到端大模型和空間智能的支持，還需要海量物理世界的數據沉澱。以文本大模型為代表的大腦，本質上是數字世界的做題家，靠預測下一個詞兒來運作。而機器人大腦要面對的是真實的物理、摩擦力和複雜的環境。想要教會機器人一個動作，往往需要工程師帶着設備一次次採集樣本，100萬個動作就要採集100萬次。這種長周期的研發，資本市場究竟能給宇樹多少耐心？更何況大模型產生的文本幻覺，頂多是邏輯混亂。但如果幾十公斤重的工業機器人在產線上產生動作幻覺，後果將是不可承受的。翻開宇樹這次上市募資的賬本，我們會發現王星星其實比任何人都清楚宇樹的短板所在。在42億的核心募資中，有85%的資金直接砸向研發，其中金額最大的單項支出約20億的資金全押注在了機器人大腦算法上。如果這筆募資的押注能夠成功把機器人大腦補齊，宇樹或許真的能夠開啟一個屬於具身智能的萬億時代。但如果補不上，那麼今天這4400億的市值狂歡恐怕就會成為一段難以逾越的巔峰。